您知道把子肉在家怎么做香而不腻、入口即化吗？来吧，今天我来教会大家，像我这么做，老香老好吃了。首先呢，咱们准备一块隔壁小媳妇儿给我送过来的五花肉，咱们给它改刀切成薄薄的厚片，全部切好以后呢，冷水下锅焯水，放姜片和料酒去除血腥味儿，煮出血沫以后呢，咱们给它捞出来，洗净控水备用。起锅烧油，放祖传的冰糖炒糖色。很多老铁私信我说，超哥，为什么你做的菜颜色那么好看呢？首先呢，咱们先用大火把这个冰糖给它炒化了。这个糖化了之后呢，咱们马上转成小火慢慢熬，熬到这种枣红色冒泡。然后呢，咱们给它下入焯好水的五花肉。五花肉翻炒上色，放大块的葱姜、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干辣椒，炒出料香味，放生抽、蚝油。少许老抽上色，翻炒均匀以后呢，加入一罐啤酒。啤酒呢可以去腥提鲜解腻，让肉质更加鲜美。啤酒不够呢，就再加点开水没过肉，放适量的盐和鸡精调味儿。老铁们，超哥的主页呢更新了很多家常菜的做法，每道呢都非常详细，都适合在家里做。如果你也喜欢美食，看到这儿了，老弟求您个事儿呗，就是对着屏幕帮我点两下，送给上师热门。我都这样说了，你就帮我点两下吧，也方便您呢日后查找。感谢您的支持，谢谢您了。大火烧开，转小火，扣上锅盖，炖它49分钟。时间到，挑出料渣，转大火收汁。把子肉制作完成。您学废了吗？特别简单。最后啊，还是那句话，关注我呀，还真有点用。感谢大家支持。